那个银行啊，取点钱啊。到了银行了，现在去取钱啊，老婆。这个越南的银行啊。多少钱啊？啊，好的好的。等一下看一下越南的那个物价的一个情况是多少吧。来买一饼吃。哦，对，那个饼啊。你问到多少钱了50。哦。这个就是越南的乡村公路啊，大家可以看一下啊。好了，现在已经到了卖水的地方了。问了。Bán nhiêu ly vậy con? Đây có biết. Con. 喝干燥水啊，在搞啊。太热了。买袜几双没有？哦。那你在这个我没买给你。好吧，还行，买一双吧。Về tới này, về tới này. Giá quá, không có giá đâu. Về tới này, nó về tới. Alo. Ai đi nhé hơn không? 多少？啊？Ja, 1块钱，1块。哦。这是1块钱。好的好的。菜市场啊，买菜啊。去买黄瓜啦。哦，我看看。哎，买这个红菜啊，这边也有。买那个菜吧。啊。再买这个菜。是吧？对。松。啊，现在买回来了。菠萝、芒果。啊。还有呢。3万。哦。这个菜2万。红菜和青菜。这是5万是吧？啊。是。这是3万哦。哦，虾。这个黄瓜是1万哦。哦。一共10万。这么多啊！哦，可以啊，可以可以，这刚刚买的啊。好的，你打开看看了，打开一下看看。哇，这个饼啊，那个有点辣辣的。好吃。嗯，好吃。Mà nó bảo cái dạ chưa? Người nói rồi, phải là nhiêu tuổi nó 34 tuổi. Nó hốt là chiều du sang cái qua nó làm là. Ừ. 去外面打什么工啊？他们只能拿这个是钓鱼吧？这个啊，是。我都不知道是什么。在家做是吧？把这个。扣啊，用那线扣起来。好好的一个就莲花呀，莲花一天就做100个。这么多啊？那很累啊。100个还赚多钱呢？你钓几个，你赚多少钱？这一个弄好了就是2块钱是吧？对呀。莲花越南啊，不是莲花你们。那就是2万嘛。嗯。每天呢都要做这么多笼子啊，在家里哈，这个越南老婆她的外婆啊，然后她外公呢也在做，这是她外公啊。外婆根本是根本赚不到那么多钱，就这个东西。哦。自己买了一点点菜色就。那个越南人的工资一天是多少啊？以前那个工厂的钱呢？工厂的钱一般都是400多万，500亿。天也就那个48块钱人民币啊，也就是越南等17万左右啊。那怎么够生活呢？你买点水果就没有了。Ăn được miếng dầu sao ấy? Mua mà dầu chưa có cần phải để liền.